开飞机去买华子，准备就绪，兜风。这是这样的感觉。老板，我来了，咱们进屋里找个地方坐下。干嘛呀？咋回事啊？没事，那个老板，你这儿有华子吗？有。给我来一包华子。好的。姐姐早上了，谢谢你啊，帮我缠紧一点啊。行，知道了。说话呢，还让爸爸买一个。我还会翻跟头呢。好了。麻烦把我放门口吧，谢谢啊。必须要有礼貌。好的，收到。咱们快飞回家。保安大哥好像叫我了。我说你还抽烟了？不是哥，那哪的？我给朋友买的。哎，我还以为是你抽烟了。我不抽。快飞走吧。好嘞，哥，给我开门。得赶紧回家，稳住。